听说最近流行吃炒鸡，本炒菜鸡就来给你们露一手吧。自动投放花生油120克，手动投放豆瓣酱30克，自动投放料合并，自动投放料合并，自动投放水350克，自动投放白砂糖5克，鸡精10克，1.5克，自动投放老抽10克，投放料合并。设置功率4000瓦。